金飘轮憔悴，金飘轮憔悴，是兮始觉有千折翼，是兮始觉有千折翼，转徙于江湖间，徙，转徙于江湖间。随命酒，使快弹数曲。《琵琶行》作者白居易。《琵琶行》作者白居易，元和十年，御左迁九江郡司马。明年秋，送客彭浦口。闻舟中夜弹琵琶者，听其音。铮铮然有京都声，问其人，本长安唱女，常学琵琶于穆曹二善才，年长色衰，委身为假人夫。随命酒，使快弹数曲，曲罢泯然。自叙少小时欢乐事，今飘轮憔悴，转徙于江湖间。欲出关二年，恬然自安，感思人言，是兮始觉有千折翼。因为长句，歌以赠之，凡612言。命曰《琵琶行》。